不，把身上搞得臭臭的，现在成了什么呀？现在都剃光了，狗啃的头，狗啃的毛，臭臭臭的。坐，就剩头有毛了。嗯，背上被剃秃了。这个换上野领的，你把身上搞臭臭的。啊，上哪去给你剃毛啊？啊，还好，买的推子到了，我就给你剃了。但是我剃的这乱七八糟的，下次还是带你去店子里面剃啊。坐，真是一只小臭狗，臭臭的。你身上真臭，你自己弄的弄哪里去了？身上臭的要死。哎，你还一撇嘴儿。Ha ha ha ha!